Shooting for the stars when I couldn't make a killing. Didn't have a dime, but I always had a vision. Always had high. Oh. 大家好，我是 Nando。可能在影片开始之前，如果你的手指不嫌弃的话，可以先帮我按下订阅跟开启小铃铛。如果你喜欢我片头的 cover 或是背景中的 BGM 的话，我会把链接放在上方或是下方资讯栏，欢迎大家去按赞、订阅跟分享。我会尽快出其他好听的 cover。抱歉，一直用同一首歌洗脑大家的耳朵，实在是有点可怕，不好意思。你也可以去追踪我的 Instagram 或是微博，单纯知道我在干什么。顺便帮高博老师推广一下，他开了 YouTube 频道，之后会放上历届 KOD 赛事的影片，欢迎大家快去订阅哦。那我今天要介绍的是小潮，由于他的资料实在是太少，我就从他的舞步来为大家分析一下。那既然我会讲小潮这一期的排舞内容，我也会顺便讲一下其他组我觉得特别有趣的排舞。小潮本名江德潮，1999年10月24日出生，来自于武汉，至今学舞已经6年。2019年时获得 Disco Night 第4届冠军。根据网络上的资料，他拿过许多冠军跟亚军，但是影片实在是很少。小潮实力非常强大，在采访中他也说到，他是自己练舞居多，几乎是自学的状态来学跳舞。相信这给了许多想自学跳舞的人一个信心。但从廖博7年前就认识他，可以看出他应该还是有上过一些基础的课程啦。我来跟大家说说他与一般的 freestyle hip hop 舞者差在哪里。如果你有学过街舞，或是看别人学过街舞，你就会发现，初学跳舞的人上半身的律动是很少的。他们无法流畅地控制上半身的前后左右上下的律动，然后手的部分常常会不知道要怎么动，感觉会很乱。那如果你仔细看小潮跳舞的方式，就会发现，咦，他的上半身几乎是不太扭动的，要动的话一定是整体倾向一个地方，而不会做出很柔美的动作。其实很多 B-boy 也都有上半身律动不足的情形，因为他们也是靠肌肉爆发力在跳舞。像海选时他做的动作，头、身体跟脚互相相反方向，是在执行上非常困难的动作。小潮跳舞的这种特色，就是自学街舞的其中一个最好的证明。那他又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的呢？说起来很简单，但是执行起来又非常的不简单。你可以想象你在玩游戏的时候，把所有的能力值全部点在体力上面的那种感觉，不点其他的数据，那这样会形成怎样的角色呢？就是一个初期很弱，但是只要你比别人有耐心，到达一个很高等级的状态，你就可以虐杀所有人。小潮把他的能力值几乎全点在了肌肉爆发力，才有办法做出那种跳起来快离地但又不离地的感觉。你可以感觉他的每一个动作都在用尽全身力气。那如果他没有律动的话，他要怎么克服舞蹈画面感不充足的问题呢？很简单，他把他的四肢都极尽所能的伸到最开，来增加他跳舞的位移，蹲到最低，跳到最高，增加垂直变化的幅度。那要达到这种程度，就像我前面所说的，能力值全部点在肌肉爆发力上面，这样可以同时解决幅度不大跟手有点混乱的问题。因为只要出力够大够快，就不会看起来这么凌乱。而实际上，小潮的 Battle 旧影片就有存在着看起来有点乱的问题。那在初选时，有人说他的动作很怪，其实就是因为小潮单纯靠着肌肉爆发力去做一些平常违反我们脑子的动作。要做到这一点，就是要靠他的肌肉来完成，不然我看他的动作是蛮容易受伤的。在点评小潮的作品之前，我先来讲讲其他我觉得有趣的作品。春玲的作品跳得非常性感，那其实这种跳法最著名的人物叫做 Brian Puspers。Brian Puspers 的影片我之前有做过，可以去看一下。总之，春玲跟 Franklin 是舞帮的老师，所以 Franklin 会去帮跳是很正常的。而 Brian 跟他们也有一些交情，甚至 Brian 何展成跟 Franklin 曾经一起出现在 Urban Dance Camp 的影片中，所以 Brian Puspers 也时常会去教课。那想必春玲被 Brian 影响的颇深的，才能编出这种充满男性魅力的舞。补补那组的舞蹈呢，其实是借鉴了一部经典英雄漫画改编的电影，1994年上映的《摩登大圣》，改编自不是 DC 也不是漫威的漫画公司黑马中的一个漫画《面具》。剧中的主角是金凯瑞饰演，应该是最符合金凯瑞的一个角色。影片中的男主只要一戴上绿色面具，就会变得无所不能，但又非常疯狂，亦正亦邪，所以常常会有警察追着他跑。那也是布布的作品中为什么会有警察，为什么会有这么俏皮的动作的原因，来源就是致敬这部电影。个人是觉得蛮有趣的啦。黄潇老师的作品请来他的 Hello Dance 舞蹈教室的另一个招牌昂昂，跳出一些他们教室常常编的作品。那我想这也是为什么这部作品会被小潮打败的原因，因为他拿朋友的招出来玩，少了自己的风格，我是这么认为啦。但是黄潇老师在 battle 时的魅力真的是完全看不出来他没有 battle 过，一切都太过顺畅且自然，充满舞台魅力。等等，我不是说黄潇老师的作品不好，我的意思是小潮的作品实在是太厉害了。那现在我们回到小潮的作品，如我所说的，他跳舞的方式都非常用力，正好符合功夫这种在海选时做的动作，就让我觉得很像学功夫的人来跳舞的那种感觉，全身都不太对劲啊。我整段中最喜欢的就是他使用 crump 的 stump 那里开始，一直到他使用功夫的踢腿，那个踢腿的震感真的很像在看功夫电影。然后后来一个把舞者吹倒在地的动作我也很爱，
最后不管是眼神、人设、动作，还有给予自己的双节棍的挑战，都非常的有张力。被双节棍打到可是很痛的。好啦，总之如果你想要像小曹这样自学练武的话，我觉得是可以，只是你可能需要天分，还有蛮长的训练，用自己的方式去克服技术上的一些问题。例如，你可以选择不律动，但是用角度啊、身体的位移去增加观赏度。像大庭的吴锋就很少用身体的律动，但是仍然有很强的观赏性。那自学武道一向是一个很值得探讨的问题，我之后会再做一个解说，告诉大家自学街舞的一些方式。我认识的人当中，只要挨得过自学街舞前期的困难，都会变成非常有自己的风格，而且别人完全没办法模仿的舞者。那总之练舞还是要小心啦，不要让自己受伤了。我是念懂奶酪糕，希望我的频道记得按赞、订阅跟分享。哔哩哔哩的朋友记得投币3连，YouTube 的朋友记得打开小铃铛，当当当。